盘点那些渣男发誓的高能时刻。看好了啊！风、火、雷、电、破。这啥呀？我只爱你一个。哎呦！我爱你。我操！刘子，我操！你再说，我不敢说。你爱我吗？我爱你。我操！刘子，你有多爱我？你会爱我多久？我不敢说。我发誓，我。Oh my god！ 哎，正好下雨了，来发个誓，测试一下自己。我纯纯的好男人。我以后再也不找对象了。渣男发誓。下雨打雷天，兄弟们别他妈来找我合照了，知道吧？万一 P 到你来，别怪我。你发誓了，我没发誓啊，我都不信了，有本事 P 死我，我头顶上做户外5年了，就他妈没有亲过女孩子。要有一句咱家话，天打雷劈。不至于，就这么邪门的吗？我操！六，真好香。希望它出太阳的时候，它天天下雨；希望它下雨的时候，它又天天出太阳。渣男，你在哪里？出来发誓完。热的内裤都湿完，还做个黑工啊，做工啊！渣男，我求你们别发誓了，三条棉毛裤没看啊！你觉得我是渣男，你就下来找我。看，我是多少？我是多少就是我想给你一首有趣的歌，一个世上没人让我把你拥有。宝贝，你爱不爱我？爱你，瞧去。你确定你爱我？我爱你。这又是哪个其他人在发誓吗？我觉得。我对着这个灯发誓，我爱你。我真的不相信你。我你妈！哎，灯开一下嘛，我在发誓呢。感谢观看，喜欢的朋友关注我。